南投人关心南投市，各位乡亲朋友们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县政新闻。南投县议会总质询，多位议员担心物价上涨影响免费营养午餐供应，担心学童吃不够吃不好。县长林明真打包票，将视情况调整营养午餐费用，学生吃得好又饱，才能安心健康的快乐学习。让我们的营养午餐为38元，上起码调到45元，好食一寡，食会饱，搁食会营养的，会使无？这个营养午餐是好，我好像是4-5年前我调一次了。今年呢有没有办法？那么今年呢，我是觉得那个物价一直上涨哦，还是要调一下。县长林明真出席县议会定期会县政总质询，包括议员赖燕雪、陈汉丽、王秋淑、陈怡君、叶仁创、廖子佑出席发言。针对议员有关营养午餐供应问题，林县长表示，由于物价上扬，他会视情况考虑调整费用。那么县长正在考虑哦，因为现在物价一直上涨，学生的营养午餐呢、如果这个菜色因为钱的关系不足买的菜品质就不好，那也不行。林县长表示，县政府正考虑找寻裁员，明年度再加一点钱，将营养午餐费用调高，从每餐的38元考虑加到45元，这个方向应该不是问题。学生够吃，营养足够，有精神才能够专心上课。所以我们正在考虑找裁员明年度给我们前线的8万多位同学的营养午餐我们在试着的加一点钱是不是能够到45块我们再来研究经费上没有问题，我们原则上会再把它调高，让学生能够吃得饱吃得营养让他们有精神专心来上课。总质询议员对于县政府何时编列预算表示肯定，以过去资源开发基金收入动辄编列10余亿元，这两年没有风灾水患，明年资开基金盈余缴库目标降至2亿2000万元，符合实际。教育处则表示，目前学校营养午餐每人每餐约38元，一年营养午餐费用支出约3亿元，社会师生人数大约74000人。记者曾光佑南投市采访报道。